刚刚我们用的都是立方体，但是有没有其他形状可以用？有，好，一样，从这边我就开一个新的，好，开一个新的。那你可以看到这里有没有空白的？有空白，你可以，如果我就不要预设的，我就开一个空白的，再把我要的模型交进来就可以了。好，第一个点到它，按 OK。好，那它进来之后，你从哪里去找模型？从左上角这里。你看，在这边，工具请你切换到这里，有没有一些基本形状？好，这里有一些基本形状，你可以从这个地方点一下，有没有看到盒子、圆柱、球？这样是不是可以做不一样的？哎，那一样的哈，我从这边，我先假设我用圆柱好了哈。好，有没有这样一个圆柱就进来了？那进来之后，这是一个模型，所以可不可以调整它的大小？当然可以。来，你看。滑到这边，你看你的滑鼠滑到哪一边，有没有发现它都有箭头跑出来？这个是只有调整什么上下的，对不对？调整上下的，然后呢，这个是只有左右的，变扁。那如果你要等比例呢，移到斜角，有没有看到斜角跑出来了？有没有？按住它，这样有没有等比例？这个就是等比例的，好。所以你可以先用这个方式先看一下，那当然你的位置要放在哪里，有没有位置旋转、近色、缩放是不是都在这边？所以你先确认好你的位置之后，按一个打勾，这样模型就进来了。有没有看到我刚刚讲的？它的特色就是叽叽嘎嘎。虽然我叫的是圆柱，可是进来之后变成它，是不是就稍微有一点点那个感觉？好，那可不可以再加其他的？当然可以咯，你可以再加其他的进来。好，我要一颗球，我就按一下球。好，一颗球进来了。好，滚轮滚轮，缩小一下，缩小缩小，有没有？要移动，我就找到移动工具，叫它上来一点，上来一点，左右翻一下，这样可以吗？对不对？这样是不是可以自己组合？当然我们现在用的都是所谓的几何形状，那可不可以括号求救？你觉得可以括号求救吗？就是找外面的佣兵来啊，可以啊，你也可以找外面的模型。等一下我们看一下啊。好，那这个呢就是什么？这个是等比例的，好，等比例的。所以你就算会用这个工具，移动、旋转、近色、缩放，这样子就可以移到你觉得适当的位置。但是记得一件事情。如果你要做 3D 列印，请问这样分开可以吗？不是说不行，但是你列印的时候应该要知道一件事情，头会掉下来，所以这个可能你就要拆开来。好，如果说你们要 连在一起的话，可能就要拆开变成部件的部分去做组合，好，而不是一体成型。这样了解？好，那我们再来外面 call out 求救一下哦。刚刚用的是它内建的，有没有发现球变成这样噼噼嘎嘎？有没有发现？好，好，那哪里可以call out求救？来，请各位看一下call out求救的。来，我们往下走，往下走，有没有 3D 模型资源？李佳，你往下任务往下走 ，3D 模型资源，这里有一些哦，有一些免费的 3D 模型，您可以从这边去找，好，从这边去找，这是一个方式。那如果你懒得找怎么办？可不可以用关键字？可以啦，也可以用关键字哦。来，我们试看看关键字。这样，假设你要找 Hello Kitty， 你要找 3D 的，有没有 3D model 模型？反正你格式也不认得，管它的 3D 模型。这样有没有看到很多？但是我找的是图片，我要找回全部这里，你就可以看看有没有哪里有 3D model 可以下载，这样你了解了吗？好，那原则上我们 3D 模型也有共同格式嘛，哪一种是 3D 模型的共同格式？刚刚讲的 STL， 这是最标准的 3D 列印最常用的，再来 OBJ， 这是一般标准 3D 模型常用的，还有 DAE， 这三种格式基本上你都可以在我们今天所介绍的所有软体里面去使用。
好，这些都是有共通的，所以我找看看有没有。好，点一下 free 3D 的，有些是你进去之后它要怎么样，要注册账号，好，那有些是不用的，你就可以从这边去找。像这个，这个好像、看一下，其实蛮多的啦，就看老师的关键字哈。哦，这个太多了，换一个。C4D， 好，这是刚刚那一个，看一下。来，我现在找这个，这个是分开的，就是它的组件是像这样 ，Hello Kitty 是组合起来的，有没有？这个可以用吗？这可以用，好，所以我就 download 就好了。我找哪一个，你再看一下。你不一定找跟我一样的，重点是在于说你要会找关键字，好，只是说这个就是我比较随心一点这样找。那如果说老师要比较安全一点的，你就找我刚刚讲的这个免费模型 3D 网站。我会把在这个里面呢，你会连到我的那个学校的教材这边哈，这里你会看到上面这几个效果是都比较好的，就是说几乎是不用注册账号就可以用的，像这个 TF3D 点进来有没有，就是变 Free3D， 那你可以选哦，你要人的有没有 OBJ 的人的，对不对？有很多，你可以用关键字找，当然关键字基本上用中文找到会比较少了，所以你可以像这样子去找找看有没有你喜欢的。那如果呢，你只是要找这种 OBJ 的，你可以找一下，好像这里就有人的，对不对？有物品的，有其他的，你可以像这样把它下载下来。比如说我们找一个，好了，穿衣服的，好了，按一下，这个免费的有没有？个人使用，那你可以看到它提供的格式有没有 OBJ， 对不对？所以我确定这个我可以用，那我就从这边把它做一个下载。好 ，OBJ 的，这个不行，下载，它有出错，那可能要看一下其他的。好，我们刚刚换这一支，这个点有没有就直接下载了？那 RIR 你就解压缩出来，里面就会看到。好，来你看一下，在这边 RIR 把它解压缩，这里有没有看到 DAE OBJ？ 这个我就可以叫到里面来，这样您了解的哈。好，那我刚刚有两个，对不对？一个是 Hello Kitty 的，一个是这个，那这个我也下载一下。我都比较喜欢这种不要问我叫什么名字的，这样比较好嘛，对不对？懒得注册就直接这样放进来哈。所以像这样子呢，您看到这边这里 Hello Kitty， 好，我就把它解压缩一下，里面它就有分开，好，它这个就有分开，有身体的，有头的，有没有？但是你都看到它是 STL， 那我们真的拿进去里面试看看哦，你看，点到这边。我就找到这里，找到这个地方，载入模型，也没有重档案，它支援 STL， 好，支援 STL， 所以你可以从这边去选一下，这里开始上传，这是 Hello Kitty 的身体，有没有身体进来了？你就自己调一下你的大小，想要的大小。这样是不是你再来创作也可以，比较不用说我一定要怎么样，什么都要从头，好，你全部从头当然是一种方式，但是呢，如果你不想全部从头，这样子也是一个不错的方法，这样你就有一个基本的东西，那这样子呢再来改就相对容易，这样 OK 吗？好了，我就把它打个勾咯，打个勾表示我就要进来了。所以现在这些模型您都可以用我们刚刚讲的工具，你要在上面打洞，要在上面打字都 OK。 好。